装作亲民，实则不懂劳工。施明德作为前民进党主席，为何要对蔡英文炮火不断？所批内容是否切中蔡英文竞选弱点？请关注本期热点通知。施明德批蔡英文天天装可爱。欢迎您继续关注海峡两岸。近日，台湾地区领导人独立参选人施明德指责蔡英文只有一张漂亮的文凭，如果没有稿子的话，他根本不知道自己要讲什么，还说蔡英文把2016选举弄得像乡镇市长选举一样，是装可爱、装亲民。施明德宣布参选之后，曾经多次批评蔡英文。施明德为什么要对蔡英文炮火不断？他的这些言论是不是切中了蔡英文此次参选的弱点呢？今天就这样的一些党内时政的话题，为您邀请到了台湾世新大学的教授游子祥先生来做进一步的分析。游教授您好。李峰你好，各位海峡两岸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好，我们看到施明德最近呢对蔡英文呢是提出了很多的批评，那接下来我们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日前接受媒体采访时，施明德表示自己参选的诉求是实现分配正义，希望可以提高最低工资，并且批评绿营根本不懂劳工。我们认为基本工资达到21.9元，他的幕僚的意见就是讲劳工他们买的东西都比较粗糙，内部的结论就是打发的，他心中哪里什么懂得什么劳工。蔡英文参选后，有媒体称他从小家境忧郁，上大学时是班里少数有车开的人。日前蔡英文到灾区慰问时还被拍到穿着名牌雨鞋，被媒体评论为不懂民间疾苦。日前蔡英文曾提出进步大联盟的论述，说民进党如果胜选绝不会成为政党恶斗的源头，而且会组成进步大联盟，让来自各方的人才参与治理，加入改革行列。蔡英文还提出五大改革，包括解决世代正义，推动政府效能，立法机构改革，推动台湾转型正义，以及终结社会对立。蔡英文强调，改革虽会有阵痛，但不敢改革就是失职的领导人，即使得罪既有势力也不会放弃。刘教授，施明德已经很久没有出现在大家的面前了，就是大众对施明德这个人似乎已经慢慢随着时间的推移淡忘了。现在施明德突然出来想要有参选2016领导人的这样的意愿呢，一下又能回想起他当时在导点的时候跟洪山君一起静坐啊绝食的那样的一种画面。那么他不仅仅想要表达他参选的意愿，同时呢也是对蔡英文提出了诸多的批评，指出了蔡英文很多的问题。您觉得他为什么会对蔡英文提出这样的一些质疑？施明德啊，他对民进党而言基本上是一个创党元老级的人物。虽然民进党在1986年成立的时候，当时施明德是在狱中的，在牢里的。那他之所以会在坐牢呢，是因为他当时发生了所谓的美丽岛事件，他是受刑人，当时是在狱中。那我们知道对民进党而言，美丽岛事件的那一群受刑人啊，基本上在民进党里面算是所谓的黄埔一旗啊。什么意思呢？他其实最早开始推动成立民进党这样的运动的一群人，后来出头的几位其实都是帮美丽岛受刑人打官司的律师，像谢长廷啦、陈水扁啦、苏贞昌啦，那个在民进党里只能算黄埔二旗。那如果算到蔡英文的话，那已经不知道算到多少旗去了。所以对施明德来说，蔡英文基本上辈分是差很远的，而且更重要的是，当民进党在打拼的时候，事实上蔡英文当时是国民党所委托的一位技术官僚，一位学者啊。所以呢，对施明德来说，当然心里有一点觉得，是不是这个蔡英文呢，用台湾话流行的说法叫做乞丐赶庙工啊，真正创党的人走了，反而蔡英文留下了，这当然是第一个原因啊。那第二个原因呢，蔡英文整个在民进党里的经历事实上是值得讨论的。为什么呢？他之前啊是在2000年的时候加入了陈水扁的内阁当中，2000年刚好是施明德离开民进党的那一年。换句话说，施明德离开，蔡英文进来。施明德为什么离开呢？当时他主张陈水扁要成立一个跨党派的大联盟，才能够让执政做得更好。结果陈水扁不同意，于是施明德走了。哎，这个时候蔡英文却加入了。而蔡英文什么时候入了民进党籍呢？当时蔡英文入了内阁，还没有加入民进党。他加入民进党呢，是在2005年的时候。各位知道，
2004年的台湾大选，那个时候陈水扁已经岌岌可危，最后靠了两颗子弹才勉强当选，已经很多人对他不满了。这时候蔡英文却选择加入了民进党，后来蔡英文还因此啊，在陈水扁执政的期间做到了行政部门的副主管。他是什么时候做的呢？他是在2006年的时候啊，他去做了这个行政部门的副主管。当时也就是施明德开始发动红三军，几乎是同一个时间。换句话说，当陈水扁逐渐失去民心，大家都开始检讨陈水扁的时候，蔡英文却选择在这个时候加入了民进党，而不愿意跟陈水扁在一起的施明德，看在他的眼里，这党当初没有我们的奋斗，哪来的民进党？你捡了现成，而且在民进党最为外界批评的时候，你做了帮凶。因此对施明德而言，他批评蔡英文批评得很激烈，也是可以理解的。看来施明德对蔡英文的不满呢，和他的经历有关。那么现在他指出蔡英文的问题呢，有很多个。那么其中一个呢，就是说蔡英文不懂民间疾苦，大概意思就是跟其他的众多的评论一样，说蔡英文是个大小姐。所以那您觉得就是他的这样的一种指责是否会有力度？蔡英文呢，他的出身确实在这一次的选战当中是成为了一个话题，没有错啊。因为蔡英文呢，如果以现在的情况看来，虽然他的身家到底值多少财产，有多少钱呢，永远是个谜啊，但是可以肯定，他是台湾所有曾经参选领导人的人物里面可能家境最好的一位啊。那当然台湾坊间呢，在传播关于蔡英文的出身相关的事非常多啊，例如说他的父亲呢拥有了非常多的地产，因此台湾有非常像台北市里面就有很多地是他家的。那么据说他在念大学的时候呢，就成为他在台大法律系啊，全班同学里只有两个人能开私家车上学，一个是他，另外一位呢是一个富二代，台湾一个大的这个金融集团的现在的执行长。换句话说，他基本上是个富家女的姿态来度过了他成长的这一段过程啊。后来也是一路顺遂，就出国读书。所以很多人说蔡英文跟民进党以前经常批评马英九的事呢，说马英九也是这样一路顺遂，这个是好的身家出身啊，这种批评呢，事实上他自己比马英九有过之而无不及啊，他的出身其实是更好的啊。那当然对于好的出身，一个富家女，一个富二代，是不是就真的不懂民间疾苦呢？这其实台湾也大家不见得都有一样的意见，也不一定你的出身是有钱人，你只要心态上正确，关怀一般人民，其实本来没有那么严重。可是呢，因为民进党在过去多次选举当中都习惯地用这个理由来攻击国民党，当年他们攻击马英九的时候，就把陈水扁跟马英九啊对比成叫虎狗对贵宾狗，基本上骂人，而且还特别针对你出身比较好的，就拿来当成你的严重的缺点。如果民进党这一贯的逻辑是这样的话，那么今天的蔡英文恐怕他们自己批评的事，他自己也都全符合了。民进党以前拿这个理由来攻击别人，现在当然也必须回答他们自己的候选人是这样一个出身富裕家庭的人的时候，他们要怎么自圆其说了。施明德质疑的不仅仅是蔡英文本人哈，对民进党呢也提出了质疑，比如说他在引用蔡英文提出的这个进步大联盟的时候呢，进行了批评，说民进党向来当选之后就从来都没有兑现过在当选之前做出过的承诺。因为蔡英文他提出说要建立一个进步的大联盟，要汇聚各方的人才来缓解这种政党之间恶斗的这种乱源。所以那我们应该怎么来看施明德对民进党提出的这种质疑？他作为民进党的一个创党元老，他是不是对民进党是非常失望的？我想施明德啊，听到这个进步大联盟，蔡英文说他如果当选要广纳各党的人才，用人为才啊，施明德听了当然心里是很感慨的，因为他当年离开民进党
就跟他主张民进党要跟台湾当时的新党要和解有关系啊，因为当时他就主张民进党不应该老是拿着意识形态不放，台湾要团结起来，必须要团结各党各派的人。当时他是这个理由跟陈水扁意见不合而离开的，结果现在蔡英文又出来要拿同一个口号来骗选民，所以他当然心里听了，当然是百感交集的啊。所以呢，为什么我们不相信民进党能做到这所谓的进步大联盟呢？原因很多，因为民进党呢一直在意识形态上是非常激烈，不愿意让步的。所以呢，最近在台湾发生的教科书争议里面，把慰安妇多加了被迫成为慰安妇这几个字加上去，都可以吵翻天。大家只不过因为跟大陆做生意或是跟大陆关系比较好，就动辄给人戴上卖台的帽子。你一个采取这样极端意识形态的政党，怎么可能容纳各党的人才呢？而且民进党的记录也不好，过去啊，陈水扁其实也用了一位当时国民党籍的叫唐飞啊，担任他的行政部门的主管，结果只因为唐飞在核能电厂的议题上跟陈水扁意见不一样，当时陈水扁就把他公开的说，我终于搬开了那颗石头了，人家来帮你负责行政的重责大任，只不过一个议题意见跟你不一样，你就把他当石头一脚踢开，过去这样的记录更是斑斑可考啊。所以呢，其实以民进党过去的记录或是他长期采取的不能容纳多元意见的这样的意识形态呢，都会让人觉得这个所谓的进步大联盟名词当然很好听，但是真的要做到是非常困难的。因此施明德的批评确实也唤起了很多过去这么多年来民进党不是没有执政过，你在执政的时候这个谎言曾经被拆穿没有兑现，那现在又要拿同一个话来骗人呢，当然大家是会怀疑的。是。除此之外，我们注意到蔡英文还提出了五大改革，这五大改革他分别说要解决世代正义，推动政府效能，要进行立法机构的改革，要推动台湾转型正义，终结社会对立等等，这些的确是目前台湾社会存在的问题。仅凭蔡英文的这样的一张政策牌就能够把这所有的乱象都解决了吗？他说他要改变政府的效能啊，他提出最重要的一句话说，民进党要成为有史以来最会沟通的政府，这个听了大家也吓一跳。那民进党过去啊，在立法机构里是少数，动不动就围堵主席台啦，把门锁上啦，你现在要告诉我你将会成为有史以来最会沟通的政府，像我刚才提到的改课本课纲的问题，你意见跟他不一样，他就动不动就召唤群众上街，甚至冲进政府的公署啊，这个怎么可能大家会相信你以后会用沟通的方法来解决问题呢？口号讲了一串其实是没用的，最重要还是你能做到的事你做到了没有。蔡英文两岸政策空心，施明德成绩无法维护台海稳定，含糊其辞背后蔡英文是否有真正的政治主张？如果当选，蔡英文会给台湾带来怎样的前景？请继续关注海峡两岸。看来蔡英文面临的这些问题不但是施明德先生能够指出来，大家可能看的也都是比较清楚。那蔡英文面临的最大的一个问题呢，其实就是两岸政策，因为一直到现在可能各界都没有看到蔡英文他在两岸政策上到底是持有一个什么样的竞选理念。那接下来呢，我们首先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蔡英文在两岸政策上一直以来的表述。蔡英文参选后，在两岸问题上所提出的维持现状一直被诟病为空洞无物，他本人也因此被称作空心菜。施明德曾说过，蔡英文当选难以维持台海关系的稳定，如果蔡英文胜选，自己会感到毛骨悚然。蔡英文是两国论的构想者，但在陈水扁执政期间担任陆委会主委时，又推动两岸春节包机直航及小三通，现在他一面否定九二共识，另一方面又没有明确否定台独主张。美国西东大学退休荣誉教授杨立宇在中国时报发文指出，蔡英文的立场摇摆不定，根本无法维护台海和平。
在两岸政策上呢，蔡英文是遭到诟病最多的，因为直到现在我们的确真的没有看出他在两岸政策上他到底要主张什么。那么施明德呢也是指出了这一点，还说蔡英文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应该怎么做。他最近确实是讲了一些话，但这些话呢仍然被台湾很多人认为是非常空的啊，还是听不到内容的。举例来说，他到美国去访问的时候，对着美国智库的学者们说，两岸应该共同珍惜维护20多年来双方协商交流互动所获得的成果。这句话说得很漂亮，于是后来立刻在现场就有人问他，你说20多年来两岸交流协商获得的成果，这总有包括92共识吧，你刚刚那句话有没有包含92共识在内呢？结果没想到蔡英文面对这个问题，在那个演讲场里说，我刚刚已经说过了，请你去看我的演讲稿，连续被问3次，他3次都这么答。如果那是你演讲稿就说过的，如果你真的要珍惜20多年来的成果，而这20多年当然包括92共识的话，你就直接说就好了，他就是不说。于是呢，你前言跟后语就对不起来了，大家怕的是这个啊。而且民进党又有几项他们过去的记录也让人非常不放心的。举例来说，我刚刚提到几次的，如果你对一个课本里的历史采取如此强烈的立场，你就会使得很多两岸已经有共识的事情变成没有共识了。比如说抗日这件事，两岸的共识是很高的，对于这段历史双方是一起纪念一起庆祝的，胜利是一起庆祝的。可是呢，如果你连这一段都全部否认，连抗战两个字都不接受，那么你就可以知道两岸很多已经有的共识就没了。两岸关系台湾大部分人都知道对台湾非常重要，由一个讲不清楚立场变来变去的人来带领台湾面对两岸交流，事实上这样的危险是很大。我想未来在选举中这个议题应该还会环绕着蔡英文身上的。嗯，是，当然蔡英文存在的这些问题呢，大家也都在讨论，而且也是有目共睹的，可以说在评论界呢是能够形成一定的共识，但是就看谁站出来来批评蔡英文可能更有力度，会影响蔡英文。那么现在施明德站出来对蔡英文进行了质疑和批评，当然他是民进党的创党元老，可是我们都知道在政治舞台上他已经退出舞台很久了，所以说呢，现在再次现身的时候，您觉得他对整个的选情还会带来多大的影响？是否还会产生一定的冲击？施明德出来做这些评论，我想对选情还是有一些影响的。为什么呢？他作为绿营的民进党创党元老的这个身份，我想还是能够对台湾一些立场比较偏中间的人有一些说服力。再加上呢，他所讲到的这种种问题啊，确实是台湾很多人都注意到的问题，只是因为台湾的媒体严重的蓝绿对立，绿的就帮绿的讲话，蓝的帮蓝的讲话，感觉似乎已经缺少一个中间立场的人愿意出来讲公道话。虽然施明德过去啊在倒扁的时候立场呢跟绿营是离开的啊，他不是传统的绿营的立场，可是你要说他是蓝营啊也很难说得出口，所以他基本上算是一个中间地带中间路线。那这个路线呢出来批评这些议题，对于在选战中让大家关注这些议题提升这些议题的重要性，在选举前还有4个多月啊，在整个选战的过程中间大家更注意这些议题的严重性，我想还是会发生一定的影响。好的，非常感谢尤教授对以上话题的这个分析，谢谢。谢谢。好，观众朋友。